直到有一个人的出现，他带我去吃酥油饼，带我去桥下听书，带我去看夕阳，带我去海底。 去体会红尘的滋味，我真的好想跟他在一起。就是我这一生最幸福的事，我想一直。 一直看着我，把你路记去淡去离世，哪怕追天涯咫尺，从一相遇一开始，提及的每个字都是执手不离的样子。从今往后，你却总会姗姗来迟，飞舞着转瞬即逝。昙花一现，雨即逝。 柳生开的字，绚烂了曾经化作诗。几百成年，天能字，多想一生思。任由光阴白发丝。